历史第一个扣，在今日常规赛森林狼对阵爵士的比赛中，爱德华兹上演神奇隔扣，将柯林斯扣到脑震荡退赛，提前预定本赛季最佳球。很多球迷表示，在今日对抗程度愈来愈暗淡的 NBA，22岁的爱德华兹就是联盟的第一硬汉，希望能涌现出更多的爱德华兹，让球迷大饱眼福，重回90年代乔帮主的 NBA。但也有球迷更热衷于投3分的 NBA 更有观赏性，以库里为代表的小球时代更精彩，并且有利于保护球星，保持比赛的高水平。球迷朋友们，你们认为呢？